人生感悟，解读生命的意义，人生的十二种财富。一、积极的精神态度。所有的财富都始于一种内心状态，内心乃个人能完全控制的唯一的东西。就将积极的精神态度置于人生十二大财富之首。二、良好的体格。良好的体格始于一种健康意识，保持正常积极的精神态度和适度的体育锻炼是避免疾病的最佳途径。三、人际关系的和谐。个人首要的责任是建立内在的和谐，只要保持内心平静，你就会很容易的与别人建立和谐的人际关系。真诚的对待别人的人一定会最后得益的。四、脱离恐惧。七种基本恐惧是贫穷、批评、疾病和身体痛苦、失去爱、失去自己、年老、死亡。被恐惧所奴役的人不会是真正富裕、自由的人。五、未来成功的希望。希望乃人的内心最佳状态的先驱，是人的一种最深沉快乐的基础。六、信念的容量。信念是一种力量，它将思想的普通能量转换成他们精神上的等价物。信念还是将无限智慧改造为适合个人之用的唯一途径。七、与人分享自己的幸福的愿望。那些没有掌握与别人分享自己幸福这门艺术的人，就没有寻找到幸福的门径。八、热爱自己的工作。没有一个人能够比这样的人更富有，他找到了一份自己热爱的工作并致力去完成它。九、对所有的事物有开放的内心。只有那些保持内心开放态度的人才是真正有教养的人，他们永远处在接受教育、获取知识的状态，从而使他们拥有自己的内心并导向成功的目标。十、严于自律。不能成为自己本身之主人者，将永远成不了他周围任何事物的主人。自律是完全拥有自己的内心并将其导向他所希望的目标的唯一正确的途径。www.renshing5.com 十一、理解人的能力。能理解别人，首先必须理解自己，因为促使你自己做出多项行动的动机，大多也是促使别人做出同类行动的动机。对人的理解是所有友谊的基础，是人与人之间和谐与合作的基础。理解自己会使你走上较好理解别人之路。十二、经济保障、金钱。最后一个但并非重要的人生财富就是金钱，它是由一个人所提供给别人的服务换来的。前面十一大财富，只要人们想拥有，就一定能够拥有，并且会很容易地将人生第十二大财富金钱吸收过来，与朋友们共勉。感谢你们的陪伴。